丹参配一味药，对付血管堵塞不手软，便宜又好用，大家千万不要错过。有血管堵塞的朋友，不要花大把大把的钱，简单便宜的药也好用。我是赵宇浩教授，临床工作40多年，真的不忍心去看大家呀，为了血管堵塞的问题去再花冤枉钱，疗效却不尽人意。大家如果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发给我，我只要看到就会帮助到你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分享这丹参搭配的用法，希望大家点小红心转发给你需要的朋友。丹参有活血祛瘀、通经止痛的作用，这个经指的是经脉的经，常用于冠心病这些心脑血管的疾病的治疗，临床上一般呢都配伍使用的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两个丹参的搭配方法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搭配西洋参。西洋参有益气养阴的功效，血瘀的原因呢很多，但是气不足不能推动血运导致的血瘀，这是主要的原因。所以两者搭配，不仅能够益气活血通络，还能够养心血，可以很好的改善心脑血管的狭窄呀、堵塞的问题。第二呢，就是搭配山楂。山楂能够化实降浊、祛瘀通络，两者配合起来呢，治疗这种气滞血瘀，包括有痰凝实滞造成的血管堵塞。以上这几味中药呢，它的药效都是很强的，要根据每个人的实际情况进行配伍搭配，这样才能更好的发挥原有药物的功能。